底盘悬挂异响，打铁声。哎，打铁声音。上期视频我们已经做过处理啊，就是把我们的刹车片间隙给它调整紧了，不让刹车片在里面哐当哐当哐当。但是啊，试了车以后依然没有用。当时呢我们也检查了啊，里面这个我们的平衡杆吊杆球头已经老化开裂，里面已经松旷了。这期视频呢，我们就把平衡杆吊杆的球头给它换掉。拆之前啊，长记性啊，给它螺丝来点松动剂。这已经生锈了，哎，就这东西啊，新的买来了，我们给它换上啊。咱们先看一下旧的，在车上啊，已经是比较松动的啊一个状态，而且胶皮也裂开了。这个螺丝啊是非常紧的啊。我们这个车是14号的套筒，如果是同款车友可以参考一下。哎，这个能不能拆下来，就看咱们的大地金刚指了。哎，看来除锈剂之后效果很好啊。它不会带动里面球头在转吧？还真带动里面球头在转了，这他妈超烫了嘛！也不用慌啊，咱不慌啊。大家看螺丝生产的时候已经考虑到了我们拆的时候困难，所以在螺丝上有一个6角孔，我们只要固定在外面的这个螺栓，在里面用一个扳手，咱们去拧螺帽哎就行了。只要工具多，哎，小小困难难不倒我。这边套上，好，哎，它不就下来了吗？你怎么动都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腾空拆下，哎 ，OK， 现在剩下底下这颗螺丝啊，比上面的更紧，也没办法，咱们还得上家伙。好，先把这个套好，底下的好，就这样吧。欧了，上硬家伙，哎，嘿嘿，还是得加力杆啊。OK， 下面就是流水线工作啊。重复的劳动 ，OK， 出来吧，好，取下来了啊。大家看啊，已经比较松了，但是我觉得这个不至于发出轻轻哐哐的响声。先换为敬啊，换了再说，反正已经破了，这个是必须得换的。来，大家看看特写，这里面的球头，这个发不出打铁声音，我觉得发不出来。现在把新的装上去，差的还得压一压。欧了，螺丝拧上，拉近点啊。有人说啊，要用原车的螺丝，原车螺丝质量好，但是已经锈成这样了，我觉得没必要坚持啊。原车质量是好一些，但是锈成这样了，总没有新的好啊。保留着，换家里，拧上拧紧就行了。过程就不拍了啊。新的啊平杆吊杆就装好了。现在大家看啊，纹丝不动了啊，在这里纹丝不动了，很稳了。这里要跟大家提一个问题啊，我相信很多车友都感兴趣。换我们平衡杆吊杆需不需要做4轮定位？这个问题啊，别说我们车主了，在汽修圈里面啊，这些老汽车师傅他们也有争论。我看了一下啊，只要家里有这个4轮定位机器设备的，他都会建议做4轮定位。没设备的呢，他觉得无所谓啊，不太影响什么。既然有争议，说明什么？这个做不做都可。但是呢，理论上来讲，底盘件我们动过了之后，确实要做4轮定位的。我是这么想的，自己先给它换了，有问题再去做啊。没问题就这么开着啊，所以在这里要跟大家提醒一句啊，大家不要盲目的换上去啊，万一底盘啊咱们开起来有什么不对劲，要去做4轮定位。右边吊杆也已经换好，哎，稳得很。我又来到这条神奇的破路啊！其实从拆下啊吊杆的时候，我就心里不抱太大的期望啊，对这次更换小吊杆解决打铁声音。但是做事情有始有终啊，我们现在还是要来测一遍有没有效，测过才知道。咱们照样把这个麦克风放到车顶来录一下声音。好，现在开始。哎，声音不明显，有一点点稀稀嗦嗦的声音。我们继续啊，没有，一点点，有一点点，跟原来比差别很大，有一点点。好，我们继续专挑烂路啊，专挑这个破的边上。哎，能听到轻微的啊，但是跟之前的差距很大啊。我不知道一会儿录音啊，我们从录音里面听是什么效果。哎，我在车里能听到一点轻微的，改善了很多。也就是说我自己不尴尬了。当我们期望值降低的时候啊，结果反而出人意料。刚刚那个小破路啊，我来回跑了4次啊，就为了特意去听这个噼里啪啦的那个打铁声，结果啊出人意料的好，几乎听不到了啊。如果是站在
开车人员的角度来讲，我说这个问题已经解决了，都不夸张。多想有一个人跟我一起坐在车里，前后听过对比免得大家没有听过的人觉得我在吹牛。因为用麦克风在车轮底下录出来的声音还是能听见。但是如果你们看过我上期视频就能知道这个差别有多大。原来的是啪啪啪啪啪啪，声音很响，也很长现在过了一个坑一个坑之后就其他就声音也很小，也很短促。到现在呢，我仍然不认为是换小吊杆直接解决了这个问题。我认为是小吊杆换了之后，底盘悬挂没那么松散了，所以发出这个打铁声音的位置得到了抑制。我具体在哪里呢？我还没找到。但是就目前这个情况来讲我没有太大的动力去搞它了。如果以后变得更严重了，我反而会去搞一搞它。下期我们把前面2个小吊杆也换一下，让我们的车底盘更紧致感谢大家耐心观看这期视频帮阿 B 点关注点个赞，下期我们接着看，谢谢。